蒙面财经，朋友们好，今天呢跟大家聊聊世茂集团。那世茂集团呢是中国排名前15的房地产商。那在2020年它的销售额呢一举突破了3000亿啊，排名呢达到了第8的位置。那在2021年1到11月份的销售额呢达到了2600亿，排名呢大概在12名左右的位置。所以这呢是一家不小的房地产商啊。那这家房地产商呢在最近啊出现了股债双杀。那我们先来看一下它的股票啊，像世茂集团最近呢是连续大幅的下跌，还有它的物业服务股啊，世茂服务也是呢大幅杀跌。那像在12月14号一天当天呢就跌了30%多。那还有它的债券啊，不管是境内的还是境外的，基本呢都遭遇了投资者的这种抛售。那我们可以看到啊，它的一些债券的价格呢基本已经跌到了40啊到70多这个区间。那这样一种价格区间的债券呢其实隐含了很高的违约的风险。那是引发世茂集团啊股债双杀的一个直接触发因素是什么呢啊，它的直接的一个触发因素啊其实就是最近的一个报道啊，就是关于啊它之前啊销售了上海浦东的93套的二手房，一次性的进行了抛售。那当时抛售的价格呢非常优惠啊，打八折啊，免中介费啊，引来了3万多人的抢购。最后这93套房呢一天之内啊就销售一空。啊，那顺便说一下，这93套房它的位置也非常好啊，在浦城路啊，离东方明珠呢2公里的距离。那很多这些购房者交了全款以后呢却被告知或者说却发现呢不能网签啊，没有办法完成交易和过户。那问题出在哪儿呢？问题主要出在了这一批房产啊其实是有抵押的啊，就这一批房产其实是上海世茂在2020年1月份啊，抵押给了陆家嘴信托，当时呢从陆家嘴信托呢啊借了9.5亿元。那这个抵押的期限呢是2020年1月到2022年1月啊，一年的时间。所以这一批啊有抵押的资产呢啊，它在解除抵押之前呢是无法办理过户的啊，所以说目前呢就卡在这儿。那这个消息披露以后呢啊，因为这个消息是央视财经也进行了报道啊，所以立马呢就引发了投资人或者市场的高度关注啊，所以成为了一个这个世茂集团股债双杀的一个直接触发因素。那我们讲到这儿主要想讲什么呢啊，我们其实想讲一下，就是说像世茂集团这样的民营地产商啊，还有很多的这种民营地产商，它的债务呢不太透明。如果你从明面上去看它的债务呢，好像呢它不应该出现这种风险事件啊，或者是违约。你比如说啊，世茂集团从公开市场来看呢，它的这个短期债务的到期压力呢并不大啊，比如说它的8只美元债存续金额呢57.2亿元，那最近一期到期的呢也是在明年7月份啊，是10亿美元。那像境内的人民币债券呢存续的金额138亿元啊，最近呢也没什么到期啊，就有一只啊12月17号到期的18沪世茂 MTN003 是吧，余额呢也才3000万元啊，金额呢并不大。所以你从明面上看还有或者公开市场去看啊，它的债务的到期压力呢并不大，但是依然呢出现了这种股债双杀啊，或者说暴雷的事件啊，究竟是为什么，对吧？其实这个问题呢才是非常典型的一个问题啊。那目前很多的民营地产商都有一个什么问题呢啊，它的就是有很多的表外债务啊，或者说有很多的名股实债啊，或者说有很多的这种啊这个理财产品啊，就是它没有公开备案登记的啊，或者说是这个内部的理财产品啊。比如说我们先来看一下理财产品，你像这个最近已经披露的啊，或者说暴雷的一些，像阳光城啊，11月这个华冕财富啊200亿的理财产品逾期。那像恒大财富啊，9月份当时已经就暴雷了啊，涉及到400亿。那像佳兆业啊，有这个锦恒财富啊，这个也出现一些兑付的问题，还有宝能的前海世界啊，私人财富啊，以及澳元、当代置业等等。就是你会发现一系列的民营地产商啊，他们都有自己的理财财富公司啊。比如说我们看这张表，你看这张表啊，这个恒大的这个财富公司啊，有恒大财富金融啊，啊有这个房车宝啊，像碧桂园啊，也有自己的这个华汇金服啊，然后有自己的 APP 对吧？包括融创啊，有融乐金啊，这个包括这个万科啊、绿地、绿城、阳光城啊等等吧。反正大家可以看到这个表里面啊，基本这些地产商啊，民营地产商都有自己的内部的财富平台或者内部的认购产品啊，然后也有自己的这个 APP 啊等等，进行一个内部这个理财的一个产品的募集的行为啊。所以这一块其实是很大的一个风险的来源啊。比如说像恒大啊，它的这个公开的暴雷，彻底的躺平暴雷，其实就是从恒大财富产品的暴雷发生的。
那你像这一次的世贸集团啊，它的一个直接触发因素其实是它的非标产品啊，也就是表外的这个表外的债务啊，比如说它欠这个陆家嘴信托的，或者欠别的信托公司的一些债务啊，啊这些非标的债务、表外的债务先出现了暴雷，出现了问题啊。那还有就是这些一些名股实债啊，因为这些年很多的民营地产商非常激进啊，这个通过跟合作方啊拿下了一些板块啊、一些项目啊，然后其实是名股实债的这种形式。所以这样呢，就让人感觉到啊，这些地产商啊，其实他们表面上尽管有时候啊看上去没有太大的这种啊债务到期的压力啊，但实际上呢，这个背后的一些债务压力呢啊才是非常可怕的啊，就所谓看不见的风险呢才是最可怕的，看见的风险呢其实往往都是可以化解的。好了，这个呢就是简单今天跟大家聊一聊啊，由世贸集团的这个股债双杀啊引发出了一点感想。就是说我们不光要关注房地产商明面上的一些债权债务啊，债务的到期的压力等等，我们还要关注啊房地产商他背后的一些啊名股实债啊、表外的债务啊，以及他内部募集的理财产品啊等等啊，从而更好的帮助我们规避风险啊，然后做好我们的这个投资判断。好了，今天的分享呢就先到这里，感谢大家的观看，我们下期再见。